荣威 CVT， 对的 CVT 了呀？不知道吧？已经出2年了，这个还算跑的不多呢，人家都2年都有跑18万的了。这个车已经跑了13万公里了啊！变速箱呢出现声音。出现问题之后啊，换了个油，未能把问题解决掉。他是这么想的，换一下油，万一好了呢？但是这个万一啊，概率就很小了。它这个 CVT 呢，一看外形啊，像这个尼桑的，带2个独立的大包，抠壳大吉，烧的不太严重。这车有人问我这个链条干啥的？这个链条啊，不是传递的，这个链条是让那油泵驱动的啊，让那油泵转泵油的。要靠这条链条传递，那拉2个蚂蚁还行，拉人就不行。他这车啊，我给他判了，压力缸跟链条呢有磨损，不严重，主要的问题呢就是离合器烧了导致的这个异响啊。但是具体是开的原因还是设计的结构问题，这个呢得容我再想想，还没太想明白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